支原体感染咳嗽特点。如恩医生特邀专家张德信，西安交通大学第2附属医院呼吸与危重症医学科副主任医师。支原体呢，也是我们社区感染里边常见的病原体啊。我们社区感染里边有细菌、球菌、病毒，再一个就是支原体啊。支原体感染呢，它和其他细菌感染不太一样的地方呢，就是主要的表现上，它基本上是以呛咳，就是干咳为主啊，不像我们细菌感染、球菌感染有咳嗽、有咳黄痰、有发烧啊。它的咳嗽的特点主要是干咳、呛咳，伴有发热。另外一个特点呢，就是出现了全身的肌肉的酸疼啊，有部分病人可能会出现这样的症状。这个咳嗽呢，主要是干咳为主啊，痰很少，一些少量的白色的粘痰。当然了，治疗上也不一样。我们普通的细菌的感染，比如说青霉素、头孢类，而支原体的感染的治疗呢，主要是红霉素类的药物，比如说这个罗红霉素呀、红霉素啊、阿奇霉素啊这一类的药物治疗。头孢类的药物对支原体感染是没有效果的。